1995年出生的年轻前锋唐诗，曾拥有一段在葡超、葡甲流浪的经历，而且在国青队的比赛中有过多次胜佳表现，所以他曾经和为世豪，并成为因爱三国足的希望之星。在北京国安度过了一个略显平淡的赛季之后，在2018赛季他加盟了广州恒大，但是到了恒大之后，唐诗的处境比在国安还尴尬。整个2018赛季他在恒大仅仅得到了5次出场中超的机会，总计上场时间不过143分钟，远远低于同时圣诞官宣来到恒大的邓涵文和杨丽仪。2019新赛季即将到来，恒大要大规模地对阵容进行换血，作为后起之秀的唐诗能否在恒大获得职业生涯的转机呢？可以说依旧很不乐观。虽然恒大可能不会再引进魏源锋霸补强前锋线，让唐诗直接少了一个强劲的竞争对手，但是随着国足未来之星韦世豪的来到，他在恒大的前景依旧很不乐观。在恒大目前这条前锋线上，唐诗依旧将面临残酷的竞争上岗局面。郭林、倪汉超、韦世豪、杨丽仪、周玉浩、王俊泽这六名锋线攻击手将是唐诗新赛季的主要竞争对手。从出场次序上讲，如果韦世豪没有来恒大，他的出场顺序应该会排在郭林、倪汉超、杨丽仪之后，但是韦世豪一来，直接让他成为了恒大第五顺位的出场前锋，这样的话他新赛季的出场机会可能和上赛季并没有多大区别。唐诗虽然技术出众，踢球有灵气，但身材单薄，对抗性不强是他的短板。在恒大这样的中超强队，他很难打上主力位置，长此以往甚至有可能彻底被荒废。如果他能换一个思路，转投其他的中超中下游球队或是中甲球队，或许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至少可以得到更多比赛的机会。毕竟作为年轻球员，能打上比赛才是硬道理。